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早上好！天天饮食又和大家见面了。今天是星期一，又到了铁刚教做家常菜的时候。要说起砂锅呀，谁家都有砂锅，但是铁刚跟我说，今天他要教大家用砂锅来炒菜。这个菜名还特别好听，叫做温馨砂锅鸡。我有点不信，我们请铁刚师傅上场来。铁刚师傅，嘉宾档案。李铁刚39岁，高级烹饪技师，天天饮食厨艺指导。打破砂锅问到底，砂锅炒菜，它行吗？它铲子一下去，因为这个砂锅炒菜啊，它会有一种，这个锅气在里面，有一种芳香，而且呢，它的保温的程度呢非常好。咱这样先介绍一下主料辅料。好，既然做砂锅鸡，鸡腿，鸡腿，蘑菇，洋葱，小洋葱，咱们这里边呢再配点葱姜蒜，青红椒，莲藕，蚝油，香油，来一点酱油，我闻闻，嚯，二锅头，白酒，感觉也是为了增加这个鸡的这个锅气。好，那今天我给你打下手，我得学学。好。第一步，现在我先把这个鸡腿给它去骨，顺着这个拐弯给它来一下，然后呢用刀一刮一拉，把这个它的这个筋络给挑了，挑了，然后呢这个鸡腿的骨头自然就出来了。对，选料也很重要。这个呢，咱们就给它敲一下。敲折，一撇，这个鸡肉呢，咱就给它切成条就行。切好以后呢，把这个鸡肉腌制一下。先来点盐。这一下呢，就够一道菜盐的适容量。控制吃盐是吧？味精。糖呢，可以稍微多来一下。香油。蚝油，来一点香油。我注意到您怎么没放淀粉？这个千万不能放淀粉。千万不能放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砂锅的东西啊，您要是放入淀粉以后啊，它会扒锅。这酒放这么多？酒可以多放一点。咱们给它搅拌一下。对，这大约腌制多长时间？大约腌制7、8分钟。这时候我们就准备辅料了。对，先切藕，把这藕咱就给它切成块就行。对，鸡块藕块嘛，相匹配。对，大葱，咱们就是也是葱块。粗犷的来法。对，青红椒。这种椒呢，它叫美人椒，辣中带甜，还是能够接受。对。姜也是姜块啊，蒜就这么整着放就行了，是吧？对，这时候呢，点火。今天咱们这锅，您看看，黑色铁砂锅这比较安全一点，不容易裂。对，有一个窍门说，这个那种传统的砂锅买回来以后，先别忙着用，用陶米水煮一煮，泡一泡，溜缝。这时候锅热了，我们就可以倒油了哈。好嘞，您加入油了，我再加点油。加点香油。二合油。那么我们放的时候先放什么？先放姜。只要姜有反应了，冒小泡了，蒜。蒜香扑鼻了，现在已经。好，您看味儿出来了吗？出来了。葱。这个顺序要记住了。姜、蒜、葱。对。小香葱、小洋葱放进去，把这个蘑菇就整个，整个的，粗犷的嘛。对，是吧？您这编着啊，我还要做一个工作，咱这儿不是还有酒吗？对，来点酒。可以多一点儿。这菜酒量小的还真不能吃。开玩笑。其实它都挥发了。它都挥发了。酱油，香油，
抽一边扒拉一边看。蚝油，蚝油，酱油，蚝油，加一点点水，稀释一下，糖，一小勺，盐，这点盐，像这个过程要在铁锅里边炒也行啊，不是说不可以啊，对啊，但是呢，铁锅呢容易把它的这个锅气各种香气给夺了。砂锅呢，它这个能把它这个香气给饱和住。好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。把鸡放里面。好，您看没有？不扒锅吧？不扒锅，一点不扒锅。如果要放了淀粉，就麻烦了。您可记住了啊！放淀粉扒锅不赖我。千万别放淀粉。好，加入一些呢爽脆的原料。对。鸡稍微的一变色，对，就可以把这个汁儿，稍微的让它匀一匀，脆，稍微匀。好，盖盖，盖盖就是让它的香气一点都不外泄，全都闷在里面。没错，多长时间？大概焖6分钟，6分钟左右。待会儿见。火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吧？来，我搅，来看看。嚯！哎呦，这该出锅了吧？咱们稍微的还有这些的，加一些青蒜、青胡椒、香菜，您再搅和搅和，看看这味儿。我觉得现在可以成了。好，关火。要是在家，咱就不成了，就这么直接就走你。对，今天咱盛出来，盘咱们得让大家看一看，我知道为什么叫温馨砂锅鸡，这一掀盖，这一闻，热气腾腾一上盘，真是温馨。哎呀，简直，这我都觉得任何语言都难以表达我这种美味哈。那么这个节目结束以后，马上我要尝一口啊！当然你也想尝，不要紧，自己做。对，那么下个礼拜一，铁刚师傅还在这儿教大家怎么做家常菜，拿手家常菜，绝活家常菜。到时候别忘了收看我们的节目。明天早上，中央电视台一套节目8点34分，天天饮食，咱们还是不见不散，再见。鸡腿肉切成条，腌制的时候千万不要加淀粉，用2合油中火炒制，放入鸡肉条之后烹汁儿。改小火焖6分钟，再放入青红椒、蒜苗、香菜搅匀。温馨砂锅鸡大告成功。担担面好吃的关键是什么？都有哪些技巧呢？明天青年烹饪名师蒲猛将在节目中介绍其中的窍门，敬请关注明天的节目《香辣担担面》。